一边是男人的咳嗽，一边是检查没有问题，这让韩先生一头雾水。就在这时，朋友向他推荐了一位中医金小晶医生。经过一番望闻问切之后，金医生建议韩先生喝中药和做一些针灸治疗。中脘、内关还有足三里这些穴位的话呢，中医呢主要都是脾胃胃穴，可以帮助呢这个降利之后改善他的这种胃气上逆的这种不适感。金医生选择的中脘穴是针对消化系统疾病的穴位，内关穴有和胃降逆的作用，而大家熟悉的足三里是足阳明胃经上的主要穴位，也是具有调理脾胃的功效。金医生不会是弄错了吧？韩先生可是来看咳嗽的呀。我觉得也很纳闷，因为咳嗽跟这个胃部有什么关系？他来的时候理解是只知道是肺才会咳嗽，只是说这个医生会看咳嗽，而不是想到这个胃病会引起咳嗽。因为久咳不止，刘女士也到医院寻求帮助。巧的是，找的也是金小晶医生。你这个是胃咳，我说怎么胃子会咳嗽呢？我说我是气管咳还是肺子咳？他说胃咳。这个胃咳的话呢，中医讲的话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肺督肺也。就是说咳嗽呢，只是一个把气管，它的根源呢，原因会有各种各样的，它还是一个脾胃虚寒的一种表现。尽管金医生对刘女士和韩先生的咳嗽已经做出了判断，但是他们俩对此都不太相信。中东有胃是好的，我从来没有说是有胃病，我没听见过。我生活上面各方面，我这个人比较随便，也不记嘴，家里的有什么吃什么，我也不挑食，所以我胃子很好。说实话，对胃这一块的话，因为我5年之前胃基本上没有任何问题，也没有出现过任何胃不适的症状，我连胃疼都不知道是在哪边疼。刘女士和韩先生似乎对金医生的诊断不以为然，他们只是在强调自己的痛苦，尤其是那难过的夜晚。睡觉然后就咳嗽然后就被咳醒了，睡不着，然后就走起来，咳得头疼，晚上也睡不着觉。有时候睡着了之后呢，然后这个感觉一股气顶上了之后就要咳嗽，一咳嗽呢，咳嗽起来就要咳嗽好几分钟，然后就直接有时候会在睡梦中直接醒来要咳嗽好长一段时间。然而他们描述的这种在夜里咳嗽会加剧的这个症状，反而让金医生更加坚定了自己的判断。叫胃不和则卧不安，胃里面不调和胃气不和晚上睡觉睡不好。既然是胃的问题，那他们自己怎么会没感觉呢？可能有几个原因一个是胃的症状呢比较轻，不明显，他感受不到，这是一种原因。还有呢，就是说过去呢，他长期有一些这种胃的症状呢，他也不把它当个病。比如说呢，他胃胀嗳气，但是胃胀嗳气，这有的人消化差一点，他以为是很正常的，实际上这时候是反映了一种胃动力比较差的一种表现。在与金医生的交流中，他们似乎回想起自己的胃部，似乎确实有过一些不起眼的小症状。吃完饭之后，这个咳嗽的时候，有时候犯胃酸的时候，确实是这个有犯胃酸的这种状况。我说的话就最近1个月有，之前没有，就是晚上喝到的时候，喝到这样拿东西的，或者是干什么，以为人好像要往上猛送去，我怀疑是收敛了干什么，或者吃什么东西过敏或者，他说就是胃子。他这些胃的症状消化道的症状是符合反流性食管炎，他这个是胃液反流呛入到气管里造成的咳嗽。胃是个沉默的这个器官，不会说话，它只会用这种胃酸排斥胃酸这种反流的这种形式来保护自己。韩先生为了证实自己的胃到底有没有问题，还专门去做了胃镜检查。
做了之后确实发现这个胃部有这个12指肠的溃疡，还有这个慢性胃炎的一个诊断，一个初步的一个诊断结果。明明胃没什么症状，怎么就会出现问题了呢？在问诊的过程中，金医生找到了这背后的原因。我对水果没有任何的排斥。韩先生是个很注重健康的人，人到中年，他对很多食物都严格控制，绝不多吃，但是水果却每天必不可少。对这个水果这块，我基本上是不做任何设防的。晚上一大盘的，像做一大盘水果，像类似于水果沙拉一样的，包括这个苹果、梨子、葡萄、橘子这些应季的一些水果，基本上是一大盘，我基本上都能把它消灭掉。多年来，韩先生每天至少1斤水果，他自认为非常健康的这个习惯，却被金医生看作是导致他脾胃出问题的重要原因。脾胃属于阳的脏器，喜温。如果这个水果吃多了，水果凉性的、寒凉的多了，那就再遇上这些体质这个脾胃虚寒的人，那他就要发病了。刘女士其实倒没有什么特殊的饮食习惯，只是每天在忙于炒股。炒股嘛也好几年了，就炒网嘛，我就是走股票走网嘛，在家里没事。小孩上学了，他们工作，我在家里没事。所以他是很认真的这个炒股，全精力投入进去了，很认真，很认真的话，实际上负担就重了，就不能做到一张一弛了。中午吃饭就要受影响，随便巴拉，没有这个充分的这个消化的时间。目不转睛地盯着股市风云变化，一边节约时间随便吃口东西，难道这也是导致脾胃受损的一个原因？脾胃的运化功能呢，需要肝气的疏泄，肝气的疏泄了，才有助于这个脾胃的消化。他那么认真的炒股啊，这个压力大了，这个肝气失疏了，脾胃不能消化了。看来他们的脾胃不好，还就是事出有因的。那调理脾胃就是重点了。温中健脾，温中健脾呢，我们要用黄连啊、吴蓣啊、太子参啊、炒白术啊；和胃啊，用陈皮啊、半夏呀、止咳啊、大腹皮啊，还可以用枇杷叶啊。全都是治疗胃的药，包括这个抑制胃酸的，然后这个对12指肠溃疡这边进行治疗的一些药，基本上看没有任何治疗这个咳嗽的药。和韩先生一样，这一次刘女士喝的也是调理脾胃的药，可是她需要治疗的是咳嗽呀。2个副症药下来以后就好多了，就晚上能睡觉。我就晚上能够睡觉，我就开心了。我半夜吃下来了，然后也开了半夜下来，半夜下来吃过以后真的好多了。吃药，然后再通过这个针灸2、3次的针灸之后，然后这个一下子把这个咳嗽基本上痊愈了，然后胃酸也不反了，我觉得这个还是蛮神奇的。中医说啊，5脏6腑都可以导致咳嗽，不能仅仅盯着肺。有人把那些伪装的症状称为是疾病的假象，其实啊，不是疾病太狡猾，而是我们对自己不够了解。好的医生就像是一个高明的侦探，总能够通过蛛丝马迹找出疾病的真相，帮人解决问题。